第一次哦，咱第一天哦，今仔日哦，咱嘉义客运啊，咱第一次哦，会班车啊，开入来咱庄内哦。两五十的，这是第一次。这是那个低底盘风车，低底盘风车。啊，首先来感谢咱顶头的记者哦，把咱报道啊，促成这个公车驶入来咱到咱庄内吼，啊，加咱侪侪长官的关心吼。这是全国第一条哈十日偏乡的路线，那我们非常感谢哈嘉义客运跟周仔村的郑村长哈，他们都能够针对村民的这一个需求哈，安排他们需要往返的班次。